大家好，我们在家怎么炒虾仁才会鲜嫩好吃？今天教你一个小技巧，这样炒出来的虾仁非常的饱满，而且口感鲜嫩爽滑，咸香适口，清淡不油腻。接下来一起看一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10块钱的青虾仁，有条件的也可以用鲜虾。先用刀在虾仁背上划上一刀，这样方便入味，也更容易成熟。然后再取出里面的虾线，虾线一定要处理干净，这样更加健康卫生。全部处理好以后，再用清水把虾仁清洗一下。清洗干净后挤干水分。接下来把虾仁腌制一下，加入半勺食盐，少许的胡椒粉，加入少许的黄酒，再加入半个鸡蛋清，用手抓拌均匀。抓匀后再加入1勺玉米淀粉，继续抓拌均匀，这样腌制出来的虾仁口感特别的滑嫩。最后加入少许的食用油，锁住水分，继续给它抓拌均匀就可以了。如果不着急炒，可以先封上保鲜膜，放冰箱冷藏半个小时，这样虾仁不容易脱浆，这也是饭店不外传的小技巧。准备一根黄瓜去皮，然后切掉头和尾，从中间切开，再用刀像视频中这样把中间的瓜瓤去掉，然后把黄瓜切成0.5厘米的厚片，这样切出来的黄瓜形状特别好看。切好后放入盘中备用。再准备半根胡萝卜，用同样的方法切成片。准备10克生姜拍散，切成末。2根小葱切成葱花。锅中烧开水后转成小火，然后把腌制好的虾仁放入锅中，火一定不能开得太大，否则虾仁容易脱浆。下锅后不要去搅动它，大约煮30秒钟，然后再把配菜放进来，开大火把配菜煮至断生，烧开后煮1分钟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捞出控水。接下来锅中加入少许的油，油热后放入葱姜，炒出香味，烹入少许的黄酒去腥，再加入少许的清水，加入半勺食盐，1勺鸡精，少许白糖提鲜，翻炒均匀，然后把虾仁和配菜放进来，开大火快速的翻炒均匀，大概翻炒30秒。再淋入少许的水淀粉勾芡，把这个汤汁收浓稠一点，让汤汁都能包裹在食材上面，这样虾仁会更加的入味。出锅前淋入少许的食用油，这样菜品看起来更加有光泽。翻炒均匀即可。出锅装盘，一道简单美味的清炒虾仁就做好了。这样炒出来的虾仁非常的饱满，口感鲜嫩爽滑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关注分享出去，感谢您的支持。